记录一下一家4口的租房生活，这就是我们每月600的出租屋。今天呢，老公视频说请我跟孩子们出去吃烧烤，那是考虑都不带考虑的，带着孩子们就出门了。不管出去吃啥，只要填饱肚子就行。我这2天也是真心累了，一下也不想做饭。我就直播了这几天呀，我是深有体会。那些做起来的全职宝妈们，真的背后要默默的付出好多了。到地方了，让他父子3看吃啥了吧，我是啥都行。对于我来说吧，我就是个受罪命，在外面吃啥都感觉吃不饱，就适合在家吃外馒头跟稀饭，吃上成舒服了。这看看这父子3吃的多香了。我家这2孩子呀是真不挑食，在家就不挑，出来就更不用说了。吃也吃饱了，喝也喝好了，又要玩了，那就玩会儿吧，都是孩子。这不玩了一会儿，又买又吃又喝的，190块钱又没了，那是真费钱呀！赶紧回家洗洗睡吧。